看到对面选什么英雄吗？看不到。看不到。看不到吗？看不到。看不到就那带什么护甲还是魔抗啥的呀？那只能猜了呀。啥英雄啊？先给他办一个。我们可以不办，这个是自选，这个是自选。哦。弄点踏子去里面探一探，选的什么英雄？咱们可以后边选一点。后面选吧。其实用处不大，反正我们都出这些呗。哎呀，我再把换一个。确定的有点快啊、哦，快点调天赋，要不然时间来不及了。这些克密啦啦啦的，我觉得对面应该会玩一手亚索，可能。我现在应该不会。我，你们觉得你觉得玩 AP 还是 AD 菲克？你觉得他应该啊？他应该、啊、这个不好猜啊。他这把应该会比较随意吧？嗯、应该会。我征求一下大家的意见，我到底要不要带传送？都可以，你要有自信打爆他，你就再点，没关系。都行，你看吧，看你自己感觉。你既然看你想怎么打，你就想带点燃，你就不要问。遵感谢文皮影子的三个飞机。带传送。溃啥屏？溃屏？手机扔了？溃什么屏？有一赛吗？这还溃屏？带一批。我们这个一级团要不要搞一搞？试一下啊！你不说占不占便宜吗？那占个眼儿也行，其实。对，试一下，试一下，不行就算了。那我们赶紧制定到底是去下路还是去上路？就去下路吧。下路那个三角草丛吗？对对对，嗯。OK OK， 出门 OK， 下面走。就靠团团了啊！看你这个疏通航道给的准不准了？打不死，打不死，打不死，搞一搞嘛。没机会。万一呢？对吧？哎，这哇好，网豪，哇好，我使出来了，没事没事，这个不太好打呀，得靠王老师了。哇靠，他玩个网豪，我还带个魔抗，你不用怕，我会来的，好不好？不要怕，不是我不是怕他，我想单吃他，你知道吧？我想给他单吃、啊。你想单吃他？哦，原来是这样，行，啊、这马单吃不了了。出门速点，啊，速度点，我不是怕他。哎，快快，我吐了，快，搞快点，直接下路。走，团长看你的 Q 了啊！好的。这边的阵容选的挺吓人的，这。嗯。他们都没有选。有点狠。来，这边。哎，来了。哎，他们有点皮。哎，我觉得可。上了，溜了。没事，一空了。没事。这里危险。算了，我们这个阵容打一团，我打不赢。那发育嘛，我打网豪，我打不过发育嘛。对，你发育。这英雄太狠了。我二级就来，好吧。二级来啊？我二级就来，你可以考虑放线啊，放线。可以。你看他学什么？他应该是学 W 对吧？他肯定学 E 啊，他 E 级啊。学 E 吗？E 是那个护盾对吧 ？E 不是护盾，是那个啊，就是。拉那个哦，拉对哦，对，就拉人那个拉人，对 ，W 是护盾，嗯。我控线吗？可以。拦截，他们下路没有点燃，辅助带着 TP， 他有点嚣张啊！可以，你先稳住啊，别上头。没事，他有点嚣张，有点嚣张。他中路左边有没有眼啊？好啊，没放，搞不清楚啊，没放。我这上了没放，我来了啊！你二了吗？好、嗯哦，可以。他在右边上眼了。他现在去放眼。OK， 我看到了。他下去了，打野下去了。中不见了，去下了。OK， 下了。打了个眼啊，这位置。OK， 我看到了。去下了。扛我走，扛我走。能跑吗？有点悬了。跑不掉了，他招闪。跑不掉。哇，我只能偷野了。打得好呀，团长，这哥好准啊！可以我只能拖他野了。
哎，我们去上路越个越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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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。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来来来，他刚被放了，他被放了。OK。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我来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小心中路 TP 啊。OK OK。等我，等我。来，放了，黑杀，黑杀，黑杀。来来来来来来，马卡打卡打卡打，速度。好 ，OK， 死了，死了，六。往后面闪，往后面闪，往后面闪。哦，这他别，这个杀不了，这个杀不了，这个杀不了。我上航嘛。哎呦！优势很大，优势很大，优势很大。算了。很成功。哎、上单 TP、哦。我可以来中啊，我可以来中。可以。他们打野没有闪现，七甲娜没有闪的，确定的。OK， 我有机会也可以。OK， 可以考虑抓下。我余他们一个 TP， 你们要是想去下路，可以告诉我。头哥不用管，这波先算了，这波先算了啊，这波。哎，好，完了，没事。先猥琐发育。他的野区呢 ？OK。他的眼磨了。没事。我们现在优势。哎呀，不换，换回来了，换回来了，换回来了，赶紧推线！我操，不推线，然后没机会推了。六，我去上了啊！上路没闪吧、等一下，得帮一下下路了。OK， 等一下啊，我回下一波，回下一波我们可以考虑一起。上路可以考虑啊，猴哥。我来了，我抓一波，抓不到。OK， 稍等，别那个。直接上来了。他好像有。不行，不太行，我不睡了。我不知道有没有眼啊。OK， 那。有的，这个走位有的，我留了。好的。飞客没有闪，我感觉得。OK， 别急，我马上来。哎，中路小心，这个位置啊，看到人了。打野来了是吧？对，确定的。啊，抓不到我。打野在这一块啊，上路也小心，打野在那一块。哎，感觉他们要越我塔呀！我来了，感觉怪怪的。我其实有 T。中密别急，中路不见了。别急。行。他感觉只会去下路。对。我马上来抓波中，但是他可能会保啊。他溜了，我得小心一点，感觉要。他杀我了，行吗？我来了。他哎，他去你野区了啊、哎！等一下，没有，他不敢。行，我先发育吧，我等级有点低。我溜了。别急啊，他的那个打野可能在附近的。我暂时不好行动。来，在这里，打野可以搞，这波可以搞，能来人吗？能来人吗？翻不过去啊。OK， 那算了，这个眼我排不了，算了。这河蟹可能他要争我的，能来人吗？能来人吗？猴子注意啊，猴子插我，可以飞我旗子啊，来往这边靠，往这边靠，可以飞我旗子啊，猴子往后退啊，可以飞我旗子，我要搞他，来。这边 ，OK， 定住，死了 ，nice 啊！好，小龙，把这个龙拿了，我帮你中路线给你。我没成。行，可以了。哎，有点危险，哎，没事，我溜了。哎，感觉可以杀他，我这人有点膨胀的。我走了。没事，来了。哎呀，这两个人有点膨胀，这两谁没有闪啊？果然没闪，拿好了，可以，那是。太好了呀！走了。往好。我死了，兄弟们。OK， 没事。你稳住啊。没事，稳住。哎，小心。志军很肥。我好像救不了。我没血。打不了。哇！救不了，没办法，让一下吧。我溜了。我先升到六。我好像救不了你，团团。哎，还好，还行，他俩没死，还
瓦豪闪好了吗？哎呀，不是很亏，还行。瓦豪闪好了没？应该好了啊。得杀我好，这万豪怎么都八级了？我马上来。他怎么都八了呀？我马上六了。他刚才兵线吃的有点多，有点亏，得发育。啊，瓦豪去、哦。上路没闪，上路没闪。好，我马上来。有说法，泰隆能推线吗？推了推了推了。OK， 你可以配合我一波抓波上，上路可搞啊。那我先把好好好，泰隆往我这边走啊，泰隆尽量注意我这边。行 OK 行阿卡丽有没有大？阿卡丽有大。泰隆可以注意我这边。万豪不见了，万豪不见了。OK。你要越一波上是吗？可以来，对，来来往我这边靠。我来这边，这边得到。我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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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了。哎，好 EQ。好，他跑不了。OK。来，靠这边，靠这边，猴子，猴子，猴子，要支援，他们要打，他们要打。我看到阿卡丽。对对对，别怕。我看到他。我没招啊。啊，没事，他们不敢接，不敢接，我把他这个蓝打了。抢了。OK。你呢？你呢？行。等你六级我们可以打，等你六级我们可以抓红的。嗯，好。哇，万豪没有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嗯，不一定杀得死，但是哎，他没有意。哎，好，有说法。哎、有说法有没有搞头？不行不行，打不了，溜吧溜吧。我溜了。走。哎，我死了，我死了。好，跑不掉，我走。哇，五个人，我操。哇，四个，这没办法，兄弟，我跑不了。我靠，这人太多了。这边应该看一眼，他们在打野。溜了溜了溜了，太危险了。发育吧发育吧。好肉啊！这万豪出了什么呀？怎么这么肉啊？我那好像已经过了。嗯。万豪太肉了。万豪过去了。哇，这万豪打不动。可以。火男有闪吗？我的有闪，有闪是吧？确定吗？确定的话，我就换个抓法，我抓这个火男吧。我可能会被虐。上路我帮不了啊，这峡谷打了，我离有点远。他可能会来我中路，可能。嗯，你们小心小心。我赢了，吃完走了，靠我累了。下路可以抢搞，下路可以抢搞。我来了，左翼也没闪，但是我去。你没事，你发育，你看住网豪就行。网豪来你就来，网豪不来你就不来。来来来，我这里。我也没闪。OK。没有视野，他们下路是没有视野的。团团往我这边靠一点。你别直接过来啊！别直接过来，会让他们察觉。对对对，你让 OK。哇！被发现。他是那个意识到了。上路，辅助那个团团跟我来上，他这个峡谷。不用，他不能推了，没了。不能推是吧 ？OK。打野没闪，下波我们可以搞着打野。这个打不动他，讲道理。啊，我不能取。小龙可以搞一搞。可以打他不？可以打他，没闪，勾到死。没闪吗？勾到死。勾到死啊！我在。就是我的意思，我们可以控到死。好的，好。哎呦，好想杀他。可打，杀。不行，太远了。阿卡丽没有大啊。这人太多了，没事，溜了。哎呦，可以，来泰隆那个，这边我这边，谁叫了一下？泰隆我这边能来吗？对面打，哎，我来了。嗯，算了，人有点多，他们支援了。他们阿卡丽踢下来，阿卡丽大招应该没好。他不知道，反正他走吧。猴子能来拿这个龙吗？我们可以打，没事，我有。我们可以打，这波我们优势。来，泰隆这边，这个可杀。来了，这可以杀。他没东西。他踢焦了啊！哎，这里往这边走，没事，先别打，我没招，先别打，我没招啊，我没招。这波好像有点救不了。哎呀，我操！救不了。哎呀，伤害有点高，这个人。哎，应该走的，但是他杀我没赏金还好。嗯，
闪弹完好的话，我们可以杀回来。他这波没闪，马老师火蓝没闪，可能要没了。这个龙我不敢打了。来人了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！我有地，他们撤了，他有先杀我。天哪！走了，没招，没招。那个万号来了，快走吧。可以，我没招啊，没招，没招。这个太难带了。火蓝没闪，火蓝没闪。等等好，他死了，他死了。往杀对面的。来，泰隆到了，泰隆到了。我来了。行。没招，伤害没到。我去开龙了，我去开龙了，这波龙必须得拿，往后再带。龙拿了，好龙拿了，龙拿了，往后有踢的，有踢的。没有踢，挡一下包了。没有踢，没有踢吗？还好，没有踢。我这个龙，开没事，挡不挡？不太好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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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觉不太好打，不太好，算了，溜宝，不打那就算了吧，打不了。反正这个龙其实还好，我们现在没有龙的压力了，他们拿三条龙，我们也能对付了。现在没有龙的压力了，这把打不到龙行吗？没事。这个婉豪现在是爸爸，左翼很凶啊。没有。秒不掉他，可以上了。能，我来了。OK。我来了。没事，OK， 都死了。OK。漂亮。还偷龙，偷龙！来，我靠，偷龙！哎，这个人很嚣张，这个人。万豪的能跑吗？能跑吗？我的建议是跑一手。那我卖了，我好，我也跑了。哦，溜了，哇，太吓人了，我操，我靠，还追，还要上，这些人有点，我靠，没有武德，不跑，还行，操，哎呦，哎，他人没了，我靠，还失误了，哎呦，怎么万豪包饺子了呀？感觉还行的，我们现在。我们得发育一下，现在装备不是最屌。他们的资源好快。马老师，嗯哼，我有个建议，你说靠一下。OK。左一现在伤害很高，然后我就把控给他吧。左一我可以秒，这左一我可以一趟给他秒了。哎，左哎，别，那个别。哎呦我操！我没我他妈在哪？火哥干他！后面有人，我没到啊。好，可以，他死了。这边，别闪，先钱。好。哦，这个控制太多了。没事，他们技能交了，他们技能交了。我没到。能不能打？你说话。自寻大招多长时间？我十秒钟大呀。太肉了，我们杀他，我们要都死了，不杀他吧，太肉了。杀不动，太肉了。只有这个。有点肉。太肉了。别，中路没中路。上面有人。我打一下。好，哎呀，快跑！我来了啊！看我的位置。我来了，啊、不行，这边可以反打，我来了。阿卡丽来了啊！哎，他一下，这回的也太快了。我靠，伤害有点高啊！他不是伤害高，他回复太快了。没点燃杀不动。这啥呀？科学战斧哇，这个东西有点厉害。太弱。他太肥了。杀他们下路，他们下路好杀，他们下路两个法师比较脆。主要他有点克我们这有 ，AD 伤害有点多。这个万豪打不动，好打这万，不能杀这个万豪，打不动他，不能杀万豪，上万豪我们就上当了。得靠这个维恩后期起来，现他还很，现前期真不太好打。我们打掉的有点多呀。哎呀，我靠！别！
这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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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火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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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后面，火男可以杀，其他杀不了。后面有齐亚娜啊！不行不行，我没招我没招。漂亮，杀你！我战神了。差一点，可以了可以了。不行，没招没招，溜吧溜吧溜吧，打不动。这个打不动。这万豪一个人挡在我们前面，我就一点办法了。我们打团的时候不要理他，我们就杀他们下路。我们现在等级低，有点低。这个人为什么要硬追我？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你太嚣张了！我有低啊，我有。这个人为什么这么膨胀？我靠，这个左一还喊我靠，你不怕我有闪现呢？我发育一下，我就发育一下。我有低能打不？看你啊。看我呀，我这得看你呀！我操，往后，草里有个人，勾勾！我来了，哎，勾勾勾，可以勾他，疏通航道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来不及了，跑了，没事，跑太快了，没事。没踢了，收中线吧。嗯，刀不敢补呀，这个万豪面前哪敢补刀呀？你一补刀，他就锤你两下，我靠，锤的！来，我这里。24/14了呢，哎，可以了，上我马上到，我马上到。好，他被我困住了。不行不行，哎呦，搞他能搞吗？搞他，这个可以搞，这个可以搞，这个软柿子可以搞。可以。齐亚娜跑了，你还追我？哦，万豪打不动。跑了，万豪还追我？没闪吗？错了错了错了。还追，他们还要追，好像这个一样的，好像还要追。我来了，下路，马上到，来了。后边晚豪，有治疗。这波好像有说法，团团立功了。立功了，哎呀不行，那很嚣张啊，这个左一啊，嚣张，确实有点嚣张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这个左一再这么玩的话，感觉要翻盘了，我跟你讲。小龙阿俩搞一波，阿卡丽很嚣张的阿卡丽啊。哇，哇靠，这个网豪怎么就躲在这边嚣张了啊？我来了，我来了，人海战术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！人海战术可以搞，这阿卡丽没血，我大招差一点，他死了，单杀菲克。死！不行不行，完了！单杀菲克，蓝 buff 可恶！快回了回了！咳血战斧！哎呀！好了，我可以去卖，我现在已经不值钱了。听完了。哎不行，我直接吐血。我发现我们好像继续继续没事，人海战术。给那个什么了？我们本来不是让对面上头生气的吗？这左一很嚣张啊！上头了，也上头了，也培养了。哎，可以，有机会。上了上，哎呦，跑有点快。海克斯科技腰带，我这么肉。上头了上头了啊！没事，这个左一没东西了，这个左一可以搞，这个左一。可以，哎，太肉了，太肉了，太肉了！哎，出现吧，出现吧，有万豪了，太肉了！拖一下，拖一下，拖！他们现在完全不给你们发育啊，你知道吧？没事，拿他们人头发育就行了。不是，完全不给发育，我不敢补刀啊！这个地图没资源了，现在。是不是要发育？没事。稳一会儿，稳一会儿。拖一下，拖一下。OK， 马老师下次发育一波，我们去中路打架，走。OK。守住吧，在塔外打不了。守吧，我们塔外打不了。上马多少分钟？上马24分钟，是吧？拖到25分钟，肯定没问题。30分钟，没问题吧？我感觉这把能最起码28分钟了，真的。来，我们一起埋伏搞一搞，就这里，哎，就把人飞。这五个人可以杀他，有说法，有说法。好。哎呀，好攻！吹库拉球，溜撤，慢。我没动，我溜了，我慢，
也是没了。哎呦，这好像坚持不住了的。零换五。发育不了，不太好发育，完全不给你发育，一点方法。看起来，他们知道我们在这里，你们知道吧？肯定的。虽然这里没有眼儿，执行力有点高。他们意识好呀，他们，他们知道我们在这边。对。是的呀。一波不了，一波不了，一波不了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就杀这个火男，这个火男是软柿子。我溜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不行啊，不行啊！火男没东西啊，火男没东西，这火男可杀。我们所有人冲冲这个火男，还有机会。冲了！冲火男，就杀这。对了，后面左一，左一可以考虑。左一可以考虑啊。没事，他不敢冲你。还要冲啊！可以锁定，等一下啊，左一。还有一点动。换不了。走一走，兄弟，赶紧冲！我们24分钟。哎呀，这个隐身针眼插不出来呀、啊，这隐身。是的，插不出来了。没有武德，能选这么厉害的英雄，我靠，没有武德。狙狙，还能再打一波。我们冲！我来了。OK， 有了，来。你往那儿跑，一千块。OK， 守住。还有机会。他们现在可能会浪。我们现在超。他们可能会浪。哎，大龙这一波直接。搞一搞，拼一下。怎么说？来。感觉来不及了呀、哎、来不及了，对面有三个 TP 啊，对面、哎、要不我们大龙埋伏一波、哎、埋伏一波好主意，但我觉得应该埋伏不到，但是可以试一下。对，来试一下，来，我已经到了啊，到位了，我插了这眼勾引钓鱼，快，我在这钓鱼，来一个人，来人，对，就从那条线走啊，别从线上就被他们看到了，来。好，这里都没视野的，我照过了。有了，来杀火男。好 ，OK， 先杀一个。好，可以，火男死了。来，往后。火男死了。来这边往后。我在勾引他。可以，我盖住了，你们打。好，OK， 打不过。对了。不行，没办法，打不过，太阴了。记录了26分钟。还行，比上把好，时间比上把强。可以。人头的话，好、哦、杀的也多一点。坚持了26分半，狙狙。我们有点急了。后面肯定打不过了。他们已经雪球滚起来了，对吧？没办法了。他们根本就没有给我们发育的时间啊，一直在找我们打架。对，没有发育的空间。英雄选的太好了，他们这英雄。英雄太狠了，有点康特。中路被康特了。中路被康特了。不太好搞。对，不然你那几个人头，对吧？嗯。本来感觉可以滚血球，但是不敢补刀啊。乱杀他。拿了几个头，没经验呀，不敢补刀。对。但还好，单杀了一个。怎么说？接下来还有说法没？我们还好像还有个别的模式。还有个模式吗？能吹一年吗？这飞科也杀不了啊！这飞科呀，这可以，咨询杀了呀。能吹。他死了几次啊？看，谢谢燕环朱红。他死了两把，他就死了两把。两把跟上把一样。这么膨胀。他这把英雄选的太肉了，太难杀了。他怎么竞选这种？他两把都选这么肉的英雄，不是石头人就是这个吧？对。对啊，咱们选个输出高一点的，对吧？我们硬灌伤害给他灌死。他上把要是选个脆皮，我告诉你，真的他就没得玩了，对吧？你这个人头再加上我针对他，他没法玩了。对、啊、那我就要跟马老师给他借借玩。那他对，那就可能要给他来一点真东西了。